于四卫在等您呢。阿满，那你回家等我吧。好。 北境分部，赵人。你先走，去临安的天香阁，那里是夜莺门的据点。大师兄，那你怎么办？我若没死，夜莺门会合。走。独儿，不好，走为上策。你认错人了。 我如今您该信了吧？姜思都跟夜莺门的人接上头了。此前您说没有证据，不能动弹，之后您又突然说她不是圣女，不用再查了。如今证据确凿，您不会假装看不见吧？没想到那封信居然落到你的手上了。于四卫真是好福气啊！ 有姑娘这般女子爱慕，头儿，给您。你们当真是有默契，天造地设的一对。可惜了，于四卫正拿弓对着你。 真是讽刺，竟这么快再次见到你以弓箭相对。我来。我现在告诉你答案，不能。什么不能？之前问我能不能当断则断杀了他，我现在告诉你答案，不能。可是她是圣女，不能。回头城司，带人过来。是。
你不是赵宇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我们不妨坦诚相待一些。我是这间死赌坊的老板，姓杜。你说说你是谁？不愧是夜莺门的首领杜二，你对坦诚一词，怕是另有领悟吧？知道我秘密身份还活着的人不多。你到底是谁？我是东平伯府的江四，不是你的敌人。那你的夜莺符哪来的？又怎知我门中秘密？我那枚夜莺符，是属于桑琪的。夜莺符是我门人凭证，绝不可能给外人。他的符，怎会在你手里？就凭我可以进入都城司的大牢。你与于四卫这般亲近，怎可能出卖都城司？你真当我蠢吗？你松开！大师兄，我在教师妹的时候，你能不能不插手啊？那你不能老打他手掌。你看他手被你抽的。我是为他好，对他严厉点，他才能学得快，记得牢。调香用料有分毫之差，效果便失之千里。他刚学习，你对他越严厉，他越学不会。大长老当时不就这么教我们的吗？你全忘了？师兄师姐，都是我不好，我一定会加把劲儿，继续努力的。你就护着他了，下次你替他受罚。行，打我。怎么办？得想个法子，让他停手。就凭我可以兵不血刃救出桑琪。为什么？我自有我的原因。你只要答应我，让夜莺门按兵不动，我要是失败了，你再做计划也不迟。于七，你不束手就擒，我就杀了江四。从后门逃走。你什么意思？想活命就赶紧走。再晚就来不及了。记住，西城门外的破庙去等桑琪。好。人呢？
跑了。好，江姑娘有没有受伤？没有。啊，去追。是。我没事。这是阴影门的印记。大人，别动！队长，动！说清楚，今日晚上你为什么会去？独尔截了我的信，我也没料到去的人会是他。原本约的是谁啊？是不是真恒？不是，那还有其他男子啊？与你无关。事关夜鹰门要案，我都城司有责任有义务调查清楚。好，那我就告诉你，我约的人，你再熟悉不过了。只不过今天晚上，他远远的张着弓瞄着我。不是我，是龙蛋。看见我跟独尔碰头，你怀疑我了吧？还好独尔下手快，要不然我恐怕就会死在你的剑底下了。不可能，我就绝对不可能做任何伤害你的事情。是吗？那你为什么把夜莺符送到我手上？这个我承认，试探了一下。虽然我也不知道缘由，但如果我真的是那个什么南巫圣女，你会怎么办？在我心里，你永远都是东平伯府的四姑娘，不会做任何危害大周的事情。是不是圣女，无关紧要。那如果有一日，我当真和那南巫同行，你又当如何？我会保护好大周。更会保护好你。于四卫，宫里传了口谕，仲秋围猎将在翠罗山举行，7品以上官员务必参加。仲秋围猎，是啊，这不少官员都想借此机会
在金上面前露露脸呢。啊。那个萧家公子那边啊，巧儿，你还是要去见一下。到时候我跟你嫡母陪着你一起，我也会就近在旁边找个侧厅坐下，正好，你姨娘也可以一起看一看。二爷，你真的忍心吗？是呀，父亲，您再想想法子吧。父亲，是我哪里惹您厌了吗？完了，一切都全完了。萧家相中了你，要约着相见。你那个嫡母自作主张答应下来，连回的信上都已经把伯父的家印盖上了。你说现在还能怎么办？可你是俏儿的父亲，你要是坚决反对，他们也不能强硬啊。父亲，帮帮我！父亲，你想想法子吧，你帮帮三姐姐。那可是岭北节度使，四处得罪人，我以后这官还做不做了？若真是这么简单，那我一早回信回了便是啊。就先这样，见了再说。巧儿，巧儿。夫人，潇湘院那边怎么说呀？二爷都点了头，他们也没办法。不过三姑娘郁郁寡欢，整天闷在房里，也不知在想些什么。听后厨说，送进去的餐食几乎没怎么动过。哎呀，她就是年纪小不懂事儿，这多不错的人家呀！她一个二房丫头，她还想高攀什么样的人家啊？真是的，谁的日子不是这么过来的？你找个人看着她点儿，让后厨给她做点可口的，别再饿瘦了。是，夫人用心良苦。来，等会儿。为保险起见，你去帮我叫个人。佩儿在夫家可好啊？母亲放心，夫君对我甚好。真是嫁人了，长大了，稳重了，也懂事儿了。这佩儿啊，从小就与我最亲，在我身边一口一个母亲，甚是乖巧可人呐。是啊，五姑娘最听夫人的话了。你这一嫁人，我突然看不见你，心里还总惦记你呢。以前啊，是女儿不懂事，承蒙母亲照拂。你现在是嫁人了，我也放心了。可是你那三姐姐江俏，她的婚事我又要操心了。她也到了该出阁的年纪了，不能一直待到咱们伯府里面呀。那个萧家的公子啊，是真的不错，你好好劝劝他。五姑娘，你别怪老奴多嘴了。其实夫人虽然话重了点，都是为了你好。像这次让你帮忙去劝劝三姑娘，那都是为了家和万事兴嘛。所以您要再考虑考虑。行了，李妈妈，就送到这儿吧。妹妹何时又与雅心院混在一起了？你就该像现在这样多出来晒晒日头，这样心里头
就不会那么烦闷了。其实有的时候，一些事情想通了，也就过去了。我有些乏了，回屋睡会儿。叫我过来就为了这事儿，不然呢？这盒子是有机关的，猜到了。你能打开吗？太能了。契约书都是跟赌场的杜掌柜签的，这些人都欠下了大额赌债。上面还说要帮夜莺门完成一件事情，这可以抵消赌债呀。哟，礼部侍郎啊，行，等我把他们抓住了，肯定会一一的审清楚的。找一个跟夜莺门无关的理由。明白，以免打草惊蛇嘛。53仲秋烈，南无兴，景明灭。大周禁止学习南吴语，你居然都认识？看来江姑娘也会啊。难道这夜莺门是要在仲秋围猎上动手？景明帝就是在这一年驾崩，但他不是暴病而亡吗？难道他的死跟夜莺门有关？你说什么？我说他们要是在仲秋围猎上动手，那就不得不防。但是53是什么意思呀？53克。53克，为什么是这个时辰呢？这都50了，怎么还没人送饭来？这样罚下去，夫人您的身子哪能吃得消啊？况且，今儿个还是仲秋呢。这天怎么黑了？天狗怎么把太阳吃了？这是要有大灾来了！外面何时敲钟啊？夫人，景明帝薨了，这会儿在敲钟宣国丧呢。什么？新上就是天狗吞日的时候驾崩的。听说天黑的时候，连蜡烛都没点着。怎么会这样？天狗吞日，53克，天狗吞日。你怎么知道有天狗吞日？我是圣女啊，可以预知未来，这有什么奇怪的？没有。看来，夜莺门是要趁着天狗吞日刺杀景明帝。仲秋围猎，你会去吗？得去。可愿帮我？嗯。
昨夜审的这些证词啊，速速去整理出来。是大人，大人审了一天一夜，快歇息吧。去吧。哎。 多谢于四位。有什么进展吗？不过是一些寻常的赌徒，罚些钱，关几天便可以放了。不过据他们交代，这个地下赌场已经经营了数年，我们竟从来没有查到过。幸而有于四位啊，雷厉风行，端了这个祸国殃民之所。甄大人谬赞了。 你都这么夸我了，那我可得帮帮你。这样，你出具一份批捕文书，我来审问礼部侍郎周仪。礼部侍郎周仪？对。那不用批捕了。为何？他就在这群赌徒当中呢。那真是巧了。江姑娘。 甄大人，四姑娘也在啊。户部司郎中。 礼部考功司郎中，礼部司员外郎，余部侍郎。我本以为官场廉明，没想到这一个小小的赌场，竟让我朝这么多官员深陷泥沼，屡泄机密。对，甄大人，这个地下赌场可能和夜莺门有关系。什么？ 姨娘，对不起，是女儿不孝，我走了。三姐姐，白日里同你说话，觉得你有点不对劲，就留意了一下。你这是要离家出走？对，我要走。你能去哪儿啊？去哪里都好。就因为这门亲事？下半辈子的日子，左右都是身不由己。那我索性就走吧，不做这伯府三姑娘，只做江俏，过好过赖。 都掌握在我自己手里，可是你从来就没离开过家。你要是离开这伯府，不做伯府的三姑娘，你自己在外面怎么生活呀？你知不知道外面世界有多危险啊？你到底是担心我，还是担心我走了之后你无法向萧氏交差？这和萧氏有什么关系？李妈妈送你回潇湘院，我都看见了。哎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 哎呀，三姑娘这是要走？哎，说说吧，三更半夜的，这又是闹的哪一出啊？回老夫人，府里守夜的家丁巡夜时听到潇湘院有动静，我怕出什么事儿，就带了几个人去看看，没想到。 原是三姑娘要离家出走。什么？
你看清楚了没有？不敢妄言。三姑娘当时正背着这行囊，屋子里桌上啊还摆着这封道别信。你看看吧，这是你闺女儿，你女儿。你真是要走，离开这个家？二爷，俏儿一定是因为婚事一时糊涂，她怎么会真的离开这个家呢？俏儿，快给祖母和二爷道个歉。姐姐，是，女儿不孝。你爹、你娘、你兄弟姐妹，你都不要了？是这个家不想留我了。与其随便指个人嫁了，我不如走了逍遥自在。这门亲不是还没有定吗？你心中就是有万般的不乐意，那说出来总是可以解决的呀。祖母，我还能说什么呢？我的意愿，怎么也强不过盖了家印的一张纸。行，我收下了，谢谢你这份心意。哎呦，母亲，快拿进去给母亲铺上。阿福去帮忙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让他去吧，你煮茶即可。来，母亲。那家印是伯府的信用，我们只是约好了要见一面，并没有说要怎么样啊。见一面不怎么，定个亲不怎么，嫁过去也不怎么。那到底怎么样的事才算是大事呢？我不想这一辈子就这么浑浑噩噩地混过去。咱伯府的丫头呀，嘴是一个比一个厉害呀，一点规矩都没有。瞧瞧瞧瞧，你们都干了些什么事儿啊？哎呀，我可不想伤神呐。老二，这是你房里的事儿，你自己解决。是母亲。把他关起来，让他好好想想。二爷，你就饶了俏儿吧。还有你，教女无方，回去罚抄10遍书，也让你知道别人家是如何管教子女的。哎呀，这伯府的规矩啊，都让有些人给破了。周大人，周大人，谁叫我啊？请吧。请。周大人，周大人，您等我们走吧。姨娘，你不怪我吗？怪你什么呢？怪我任性闯祸，离家出走。你说你这一走，那是不是家里对你的这些好，就像被你全然否定了一样？你父亲自然会难受心寒了。可是姨娘知道，咱们俏儿心里是有这个家的，也有姨娘的一个位置。姨娘和父亲，还有这个家里其他人待我的好，我都不曾忘记。我也不想抛下这一切。
我只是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姨娘都懂，你说的这些都明白。对不起啊，姨娘，我明知道平日里你在这个家过得有多么谨慎小心，又是多么的得体。这下好了，都是我。不要紧，一点不要紧。姨娘怎么会在乎他们怎么说呢？我在这个家里，只有你跟佩儿2个女儿，你们能够过得好，那才是姨娘最大的心愿。我陪姨娘抄书。你这孩子怎么还自己讨伐呢？姨娘，三姐姐，佩儿，姨娘，三姐姐，我刚去广聚楼买了些点心，新鲜出炉的，还热乎着呢。这不是俏儿最喜欢吃的点心吗？哎呀，好香呀！快尝尝，俏儿。我不饿。那我去泡些茶来。不用了，我也不渴。哎呀，你看咱们母女3个人好不容易聚在一起，就坐下来喝一杯吧。想来有些人的心思怕是在雅心院，不想和我们聊呢。俏儿，你这说的什么话？我好心好意送来点心，却平白受姐姐这样冤枉，好没道理。你究竟是什么用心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真没想到，都是嫁出去的人了，竟然还惦记着巴结萧氏。他到底能给你带来什么好处？萧氏，佩儿，你到底做了什么？我巴结萧氏做什么？无稽之谈。姨娘，我亲眼瞧见李妈妈送她回来，不知妹妹和萧氏单独聊了些什么呢？回来就劝我去见萧公子，这不正是萧氏的主意吗？昨夜里我前脚刚出门，妹妹紧接着就追了出来，李妈妈就那么巧，随后赶到，将我抓了个正着。想来，怕是妹妹给雅心院递的消息吧？佩儿，你糊涂啊！你怎么还跟他混在一起？你忘了以前那些教训了吗？你们就是这么看我的？这种事你做的还少吗？我只是没想到，本性当真难改。俏儿可是你的亲姐姐啊，你怎么能帮着外人来对付她呢？既然我这么讨你们嫌，就不碍你们眼了。该走的人不是他，是我。潇湘院里吵了一架，五姑娘转头收拾东西就离府了，应是提前回夫家去了。临安至岭北啊，路上连日大雨，送去萧家的信，许是要晚几日才到。晚几日到也是好，正好让江俏这丫头呀也好好想想。好事多磨吧。你说咱们这东平伯府是怎么了？怎么没有一个丫头让人省心的？昨夜多有得罪了，我跟于四卫特意准备了酒菜，专门赔罪。多谢二位，敬您。哎呀，这劳什子真是碍事啊！甄大人，我得多感谢你。来，主要是您辛苦了。哎，周大人，你快看看，这是不是你的名字呀？没错。
贯穿多少千万丈的红尘，清风徐来，几阵心也敢爱敢恨。问朝夕可曾见微光落地生根？奔波你我之间，开出天地情深。相识一笑望余生，千帆过尽是我们。如影随形，也感同永忘的心声。相逢一诺望余生，缘分卷留着青春。光阴似锦，与你同赴烟火。 月光如水，好梦总能照有情人。相惜一路望余生，岁月有心不由人。一眼珍存在于你。